开了将近2000多一点点，就出现了那个后面有响声，让他们连续维修了3次的时候呢，我就跟他们说了，我说这个车子里面的零部件肯定不对，2个问题让他维修了6次，问题没有解决，然后我再把车送过来，让他们维修，又超过30天了，等于给他们2次机会了，都没有解决。他们现在就是我提出退车，他们也不退，他们就说不是质量问题。他这个呢是过那个连续路面不平的时候，说后轮那边有那个撞击的一个噪音一样的嘛，这样子的噪音一样的。然后我们这边的话，包括我们自己的车也去试的话，这种同一个路面的话，也都是有这种声音的嘛。你们认为正常的？对。然后像他这个情况呢，我们也咨询过，因为它后面的话，它是那种手刹机构嘛，手刹机构的话，它是提片式的，在连续震动的那种情况下，它是有那种摩擦震动这种情况嘛，所以说它是会刹车片摩擦是？不是刹车片，它那个手刹片嘛，那个是手刹片。对。哦。那手刹如果不拉起来，那应该不会判零。它是在特定的那种路面。就那种路面的话，它就是说连续震动的情况下，它因为是机械结构的嘛，2个的话它是稍微肯定是在那边有点摩擦这样子的。丁先生的东风日产轩逸轿车目前还停在 4S 店。听了徐经理的解释，丁先生更纳闷了。他说自己开车时手刹都是放下去的，手刹只能在停车的时候用的，是吧？如在行车的当中，路面不平整，有引擎盖，对吧？包括减速带都会汤。这一款车我在马路上问过了，同款车有这个问题吧？没有的。能试一下吗？试一下，现在倒听不出什么，里面都塞满了呀。塑料的东西全部塞满了，就是把这个碰撞的地方全部隔音隔掉了。塑料。对。4S 店的徐经理介绍，他们认为经过颠簸路面时，车子后轮发出异响是正常的，客户认为是噪音，他们也想尽了办法，目前是采用了填充软体胶的方式，基本把噪音处理掉了。徐经理当场放了2段试车的视频。这个是经过降噪处理的吧？这个还没。对，然后降噪处理之后是这个。徐经理放的这2段视频都是在同一颠簸路面试车，人在车外进行拍摄。第1段视频是降噪处理前的，第2段是降噪处理之后的。我们再来听一遍。从视频来看，丁先生这辆车子在经过同一处颠簸路面时，都会发出连续的响声。不过降噪之后，这种声音似乎轻了一些。是同款车的，不是他的车。对。徐经理介绍，当时还试验了店里的同款车型，经过同一段颠簸路面时，也听到了后轮发出相同的异响。不过这段视频是在车上拍摄的，丁先生有疑义。你看他放我那辆车的声音的时候，那辆车是你看有一点距离的，然后他拍别人的那个视频，你去看，他是放在轮胎边上的。就是直接贴在车子边上听的。你说，既然如果说都有声音，那无论它是远或者近啊，近的肯定相对来说肯定是稍微响一点，远的话这个声音的话传递过来肯定稍微轻一点嘛，这样子。那当时你们拍有没有这样刻意做呢？没有刻意做，因为我们当时的话，一个是在我们自己车上嘛，刚我们出去试嘛，帮丁先生试好之后，我们出去试的话，在车上就直接手机放到那个窗户外面，就直接这么录了嘛，这样子的。丁先生目前还是不认同 4S 店的解释。为了更直观地说明异响是怎么产生的， 4S 店的技术总监当场把2个后轮拆开，分析了里面手刹片的构造。同款车型也有的，我们试过的。它这个呢是设计上面的，就是这么一个构造这样子的。4S 店的徐经理认为，就是手刹的机械结构导致过颠簸路面时会发出异响，这是正常的，因此无法退车。丁先生当场咨询了厂家。
看不到，里面车辆也是无法为您进行判断的。那请问您是在哪家店进行的处理啊？也就是说，你们这款车存在这样的问题，就是当当的响，是正常的吧？或者是说是通病，是解决不好的，是正常的？你就回答我这个问题就行了，好吧？那像您的情况的话，这边是没有相关信息的，丁先生。为了更清楚地说明情况，徐经理叫来了 4S 店的技术总监。那种特殊路况，它连续颠簸，它一下子过5个坑，就那个底片被你颠出来之后，它本来正常就回位了。就如果是一个颠簸不会有了，它颠出去不是连续5个颠簸吗？它可能就会产生晃动，会发出那种声音。我这个车不可能在特定的这个路面上永远在这里当当这样开，我是正常的在路面上开，对吧？我新车碰到这已经磨成这个样子了，对吧？你去看所有像你们说的这种磨薄了多几分之几1/3已经磨掉了。丁先生介绍，目前车子开了1万多公里，此前卸掉左后轮刹车盘时，他拍了照片。他认为手刹片上突出的结构已经被磨损了1/3，而且用塑料片把空隙填满的方式治标不治本，今后还会有异响。4S 店的技术总监当场又把2个后轮卸了下来，并取下了刹车盘。右后轮这里的手刹片磨损不明显，也没有经过任何处理。这个是手刹一个自动一个提片，它这边有个拉线，一拉开，它这个是往外张开，张开跟这边接触，就是刹车就是刹死了。您说的震动是指哪块？就这个会震动，因为它本身不是固定牢的。它本来就要活动的。技总监介绍，后轮上2块手刹片不是固定住的，因此在经过连续颠簸的路面时，手刹片连续震动就会发出异响。在左后轮这里，丁先生看到了填充物，全部贴到了呢，看到吧？拿，我拉出来，这个胶拉出来给你们看看呢。你这个拉不出来，你看到吧？呢？丁先生把填充物往外拽，看着好像是黑色的塑料薄膜。技术总监介绍，这不是塑料。丁先生误会了，这是一个软性的一个胶，对，橡胶吗？不是橡胶，就是大灯密封有时候也会用到这种胶的。哦，起个什么作用呢？给它放在这里？它放在这里就是他一直说这边有响嘛，放在这里稍微缓冲一下。丁先生介绍，发出异响的就是左后轮的位置。你说的磨损1/3是哪个地方给我指啊？你刮掉，这里全部要刮掉，不刮掉看不出来，它处理过了。啊？它处理过了，这里的都是胶水，都是胶片，贴出来看不到。丁先生找来了螺丝刀，想把黑色的胶刮掉，看看手刹片上凸出来的那个位置到底磨损了多少。弄了一阵儿之后，技术总监担心他把结构搞坏，接手了。卸不下来了是吧？这个卸不下来了。翘一点看一下啊，凸出来的。对，翘出来一点。凸出来了还在的啊。凸出来还在的。它这个要么用黑漆砍过了，现在看不出来卸下来。你现在还是不认同是吧？你刚才认同的，我照片我那一天他们卸下来我看的啊。你刚才自己撬了一下，这边有一块被你撬掉了，你自己注意。这没事的，这有什么滑头？没有，我先跟你说一下。4S 店建议，如果丁先生仍然坚持是质量问题，可以请第三方权威机构检测。丁先生表示会认真考虑这个建议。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。